我顾雪见，太医院院首嫡女，而今我名为薛简，薛太医。今日便是我为父报仇的起点，我要踩在那些上位者的尸首上，攀云登天，替所有他们眼中的卑微之人讨个公道。此处15年前就僻静无人，不过倒是方便了我，不用在太医院沐浴更衣。皇上，您分明没找什么极阴之体的女子，今日之言恐怕只能骗得了太后一时。你在教朕做事？奴才不敢。让你找的顾太医之女顾雪见找到了吗？暗卫都已经找遍了，可不知为何一直没有消息传来。雪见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究竟在哪？这不是说过，此处不得有人进出吗？奴才明明，哎，什么人？来人呐！把这个女刺客给……奴家不是女刺客，奴家是给皇上暖床的极阴女。你说皇帝真的找到并宠幸了那个极阴女？奴婢亲眼所见。哼，哀家这个养子多年来后宫空悬，装着一副勤政爱民的样子，哀家当真以为他立志要做个戒色和尚。哼哼，既如此，便把这炉合欢香赠予皇上，助助兴吧。这好东西可是会伤身的呀，皇上您好好享用吧。奴家是给皇上暖床的极阴女。只为遇见你，一生愿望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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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朕根本就没找过什么极阴女，你究竟是何人？是你！皇上认出我了。喂，小杂种在那儿！追！醒醒，醒醒！
来帮我扶。我不行，我救了你，难道你要见死不救吗？他果然认出了我的身份。这终于找到你了。这么多年，你知不知道朕找你找的多辛苦？这味道，糟了，是合欢散。幸好我能逼出合欢散的毒气。薛太医可在房中？你昨晚去哪儿了？太后娘娘找了你一整夜，发了好大的火。昨晚伤重，回来的路上我晕倒在了御花园，这不早上刚回来。这么严重？快给我看看你的伤口。不必麻烦，我还是先去给太后娘娘请脉了。清高什么呀？都是男人，就他扭捏，呸！陛下，昨晚那个女贼也太大胆了些，装成极阴女勾引您就算了，居然还给您下药，玷污了您的身子。退下。陛下，恕奴才多嘴，那人如此行径，必定是太后派来算计您的，要不要？处女，他绝对不可能是太后的人。为什么要拉我？我要为我爹爹报仇！你如今示弱，你会死的，死了就不能给你爹报仇了。那个毒妇也杀了我母妃，是因为我看到了一切，她才会派人追杀我。所以我们都要好好活下去，有朝一日用她的血祭奠我们死去的父母。朕与他都是在同一场风暴中幸存的人，只有靠在一起，才会觉得暖。周玉，传朕旨意，调动河宫禁军，无论如何也要找到昨晚的女人。朕要给她交房胜处，封她为后。
陛下您看，这是何物？会不会是昨晚那女子遗落的？回娘娘的话，昨夜御花园当值的宫女儿都在这儿了。不知死活的贱蹄子，竟敢背着哀家勾引皇上！说，昨晚是谁自己站出来说话？哀家还能留你一命，让皇上收了你。说，昨晚是谁自己站出来承认？哀家还能留你一条命，让皇上收了你。若被太后知道与皇上一度春宵的人是我，只怕会把我虎马分尸。没人承认，难道想私怀龙种一步登天？既然没人说话，魏嬷嬷，奴婢在。统统杀了。是。太后娘娘饶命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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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。不知死活的狗东西，这么多无辜的姐妹将要惨死，你竟然还不站出来！去！太后娘娘，微臣知道那女子在哪。你昨晚去哪儿了？哀家找了你一整夜。说，那个女人在哪儿？微臣昨晚晕倒在御花园中，早上醒来，亲眼见那女子跳入了湖中。女扮男装，乃是欺君死罪，我绝不能让他知道我的真实身份。太后娘娘，那么深的湖水跳下去，那女子想来必死无疑。如果让哀家知道你撒谎，一定扒了你的皮！魏嬷嬷，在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是。娘娘，湖里都搜遍了，没有见到尸体。好你个薛姐，仗着能为哀家治病，竟敢欺瞒哀家！哀家定让你长长记性！娘娘，娘娘，虽然湖里没捞到尸体，但当值的工人确实看见湖心亭的女子跳进水，那个贱蹄子怕是跑了。若是今日有人来湖心亭，你便告诉领头的，今早你当值时，看见一女子从亭子里跳入湖中。好，微臣对娘娘忠心耿耿，绝对不敢欺瞒娘娘。可你竟敢擅自给哀家中蛊，损害哀家凤体，其罪亦当诛！娘娘可还记得子母蛊？烙铁若是烫到微臣身上，娘娘也会承受同样的痛苦。哀家昨晚已经问过，子蛊之人受伤，母蛊感同身受，反之却不会。也就是说，哀家只要留你一条贱命，待49天后便可杀了。可我给你种的蛊，是我们薛家祖传的子母蛊，以母蛊为饵，饲养子蛊。我受一分痛，太后你就受上10分。
你这是？皇上驾到！皇上深夜急匆匆前来德寿宫，所为何事啊？朕昨夜叫胡心婷宠幸了一名女子，听内务府总管说，太后把昨夜当值的宫女全都喊来了德寿宫。朕想知道，那女子是否就在这些人当中？那皇帝的意思是，哀家掳走了你的女人？朕绝无此意。那些宫人，哀家早就让他们走了。至于你说的女人，哀家既不知道，也未见过。不过只是一名宫女罢了。不过朕这一路走来，确实有些口渴。私自扣押宫人可是重罪，我绝不能让太后就这样躲过去。阿姐的胸口好痛啊！太后可是风疾又发作了，朕这就去殿内给太后取药。皇上！这是谁的东西？大宠未报，我绝不能让任何人知晓我的身份。陛下，奴才瞧着这东西，倒是有几分像是太医才会有的。皇上恕罪，这簪子乃是奴婢的。你一介宫女，拿这种东西做什么？
家父行医，奴婢从小耳濡目染，粗学一些针灸之法。皇上若是不信，可以看一下这个簪子，奴婢亲手刻了一个血字。果真有一个血字，陛下，看来这个宫女就是您要找的人。抬起头来，让朕瞧瞧。太后方才是怎么跟朕讲？想必是太后久居深宫，早已忘了宫规森严，竟敢将这些宫人扣押在这德寿宫。太后娘娘私自扣押宫人，犯大不韪，杀无赦。皇上冤枉太后了，私押宫人非太后所为，而是什么？是薛太医揣测上意，扣押宫人，连累了太后啊！薛姐，这里只有你不是哀家宫里的人，能替哀家抵罪，也是你这条贱命三生有幸。皇上，娘娘例行对宫人们问话之后，本已放宫人们离开，是薛太医他为了讨娘娘欢心，私扣宫人。好一招弃婿保帅！我隶属太医院，他把罪责推到我头上，倒是把自己劈得一干二净。薛太医，嬷嬷所言，你可认罪？薛太医，你是哀家一手提拔，今日你虽酿成大错，但皆为哀家，哀家尚可求皇帝留你一命。可若是你不知悔改，皇上，贵嬷嬷所言，句句属实。好的很，一个小小的太医，竟有本事将这些宫人扣押在太后的德寿宫。既然你决心要当条忠心的好狗，朕成全你。来人，太医薛简触犯宫规，杖杀。求皇上开恩，求皇上饶我臣一命，求皇上开恩。你伤害了朕找了10几年最珍贵的人，杖杀，已是朕格外开恩了。带下去。太后娘娘，救救微臣！娘娘，娘娘，娘娘，娘娘！今日确实是薛简做过了，皇帝怎么罚，哀家都不会干涉。罚也罚了，哀家也累了。爹爹，您当初的无奈，女儿终于也品尝到了。
但您放心，那些您承受的痛苦，儿会千百倍还回去。太后，哀家的腰好痛啊！薛太医，快薛太医！太后娘娘，我疼一分，一定疼10分。这板子打下去，只怕先断气的是您的。哀家腰好痛啊！马太医，太后的情况如何？回禀皇上，太后娘娘怕是风疾牵扯到了身体经络，往常都是薛太医给太后把脉，微臣恐怕……皇上，这是早上薛太医为太后娘娘煎好的抑制风疾的药，还请太后娘娘尽快饮下。等等，你方才说薛太医一走就在为太后熬药，中途可曾离开过？不曾，药还未煎好，薛太医担心太后娘娘，就赶来请脉了。你撒谎啊！若是薛太医一直身处太医院，他又有何时间来囚禁朕身边的宫人？奴才不敢欺君，太医院的太医们皆可作证。住手！按这个方子去给太后抓一副治风疾的药，一会儿我要煎了给太后送去。还好我早有防备，留了后手。太后，这又作何解释？太后若是无话可说，朕便下令彻查此事，肃清宫闱。皇上，都是老奴的错，自作主张扣押宫人的是老奴。老奴知道太后娘娘牵挂皇上婚事，所以才想找出皇上心仪的女子，为太后娘娘了却一桩心事。此事太后娘娘毫不知情，污蔑薛太医也是老奴自作主张。老奴罪该万死呀！你确实该死。老奴罪该万死呀！罪该万死，罪该万死啊！你本就该死，欺君罔上，死不足惜。只是刚刚薛太医已经代为受苦，既然他是苦主，那朕可以把决策权交给薛太医。薛太医，这桂嬷嬷的生死都在你手上。无论我如何选，都是一局死棋，选他死，这说明我在太后面前建立的忠诚将毁于一旦。让他活，我便对不起死去的爹爹，可皇帝更会将我视为眼中钉。来，拿着。薛太医，这桂嬷她险些让你丧命，难道你就不想报仇吗？
杀了他，你就可以报仇了。不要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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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，医者治病救人也，微臣不能杀人。皇上，薛太医胆子小，他没那个本事。皇上不要！太后娘，我送您的第一份大礼，你可喜欢？皇帝，你各为一国之君，怎能在内宫杀人？这桂嬷嬷乱了宫规，朕想杀，便杀了，把桂嬷嬷处理了。是。中宫虽空悬，可太后你治理六宫，御下不疑，这是宫闱乱了秩序。皇上的意思是在责怪哀家了。儿臣不敢，只是太后若不以身作则，六宫中人恐难以信服。来人，封进德寿宫，无诏不得出入。封建，你就不怕背上不孝的骂名吗？朕纵使背上不孝的骂，也不想有关于太后的恶言传出，污了太后的名声。你在威胁哀家？儿臣不敢，儿臣一心为了太后。来人呐！封进德寿宫。朝中皆是太后娘家的党羽，她行事如此不避风，究竟是逞一时之快，还是真的有这个底气？又可否助我复仇一臂之力？这薛太宇身量娇实，身姿曼美，更似女子，倒是让朕有种似曾相识的感觉。听说你昨夜一直未归，究竟去了哪里？我听说你昨夜一直未归，究竟去了哪里？传太医，传太医！薛太医，您终于醒了。苏美人等您好久了，想向您求药。宫中还有苏美人吗？哦，薛太医有所不知，苏美人是皇上刚刚册封的。你先下去吧，我有一些药理问题要问薛太医。是。恭喜苏美人得偿所愿。薛太医，你明明知道这一切都不是我想要的。你在做什么？哦，我看你这个簪子有些旧了，给你买的新的，喜不喜欢？不喜欢。你是宫女，我是太医，逾矩接触，害人害己。你走吧，我还要煎药呢。我当日冒认那只簪子，只是想为你顶罪。可是皇上竟把我认成了旁人。那日你从太后手中把我救出来之后，雪儿此生就认定你了。可我也……你也什么？可我也已经知道
你已贵为美人，你我君臣有别，注定不能在一起了。我不信，我没被册封时，你也拒绝过我。你到底为什么不愿接受我？你都告诉我好不好？苏美人说还有求医问药之事，薛简必定知无不言。薛太医，太后娘娘风疾发作，请薛太医速去德寿宫诊治。苏美人，你请便吧。薛太医保重。哀家果然没有猜错，那个小贱人就是冒充的。哼，薛简此人居心叵测，还自作主张给哀家中蛊。哼，既然你是哥哥推荐的，那以后就由你来给哀家把平安脉吧。是。既然皇帝这么在意那晚的女人，那哀家就算把皇宫翻个底儿朝天，也要把她找到。哼，内务府那帮人惯会看碟子上菜，哀家从来都是锦衣玉食，何曾受过这种耻辱？去，快给哥哥书信一封。那个贱人的贱种，妄想忤逆哀家，把持朝政，那哀家就让他看看，这个天下到底是谁在做主。是。薛太医求见。微臣拜见太后娘娘。若不是你这个蠢货犹豫不决，桂嬷嬷怎会死在皇帝的剑下？她跟了哀家几10年，是哀家唯一可信之人。才死了一个嬷嬷就受不了了，你痛苦的日子还在后头。微臣自知罪该万死，可若是有选择，便是舍弃微臣的性命，换桂嬷嬷一命，微臣也愿意。还请娘娘切莫动怒，以免损伤凤体。只是，娘娘刚刚有句话说的不对，娘娘并非无可信之人，微臣愿代替桂嬷嬷，为娘娘赴汤蹈火，万死不辞。哼，哀家被困于此，你是不是忘了是因为谁？若要哀家信你，那就拿出自己的能力，让哀家看看，到底是不是一条好狗。是。哀家已经跟太医院打好招呼了，往后皇帝的平安脉由你来遣。金刚散是无色无味的慢性剧毒，哀家要你下入皇帝每日的药膳里。站住！还想往哪儿跑？皇上，恕奴才愚钝。您若是想要薛太医的命，随便安个罪名便可，何苦多此一举呢？朕本不想当众处死桂嬷嬷，可是朕当时的手竟然不受控制。朕的直觉告诉朕，这个薛姐绝不简单。而且，朕还发现一件有意思的事情：每当薛姐受伤，太后便会痛苦加倍。你说，待会儿那个老妖婆会不会生不如死？皇宫大内禁军森严，又怎会有蒙面人？除非他们是……心狠手辣的狗皇帝，我不过算计他一次，他竟如此报复我。早知道就该趁着在湖心亭的时候，一针把他扎废了。给，吃点甜的，心里就没有那么苦啦。让他们停手！皇上，可德寿宫那边还没传来消息呢。停手！有刺！
启禀陛下，太后娘娘风疾发作，痛不欲生，马太医正往德寿宫赶呢。看来薛简跟太后确实是命脉相连。若此时杀了薛简，那皇上还要停手吗？这居然是个女子！皇上，边关急报，边关铁骑南下突袭，即将攻破关城。摆驾，回宫。女扮男装混入太医署，可是株连九族的死罪。今日我等就替皇上除了你这胆大包天的贱人！给我上！说这是慢性毒药，药效怎会如此之快？难道是太后想借我之手除掉皇帝？皇上，这是今日的急奏，请您批阅。偏关之战一触即发，眼下唯有一人可堪重用，领兵出征。陛下，您是说太后的兄长镇国公？方才镇国公上奏，指责皇上禁足太后忤逆不孝，若要他领兵出征，需要皇上亲自解封德寿宫。若太后一根发丝受损，他便什么？他便亲自领兵包围皇城，亲自问一问皇上，您这个养子是怎么做的？岂有此理！竟拿百姓和社稷相胁，逼朕妥协！哎，糟了！皇上，薛简与太后的命脉相连，他在宫道被劫杀，那太后岂不是也？皇上，德寿宫传来消息，太后今夜虽发风疾，但经赵太医诊治，已经无碍。奴才按照您的吩咐，将太后接出了德寿宫。好个薛简，朕倒是小瞧他了，能从这么多大内高手手中全身而退。倘若他铁心与我们为敌，必是强劲对手。母妃，我苦心筹划这么多年，为的就是给您报仇，让这黎民百姓不再受外戚干政之苦。可如今，那好像有人让他跑了！是，快追！快追！让他跑了！小妹，赶紧停下！追！是。皇上恕罪，微臣并非对皇上不敬，而是刚刚有刺客。哼，瞎了你们的狗眼！没看到这是朕新晋的苏美人，竟将我误当成苏雪了。皇上恕罪，苏美人恕罪，卑职有眼无珠，打扰了美人。滚！是。走。是。你受伤了？伤在哪里？伤得重不重？伤得重不重？朕知道你背负着血海深仇，入宫另有目的，可眼下并不是好的时机。那何时才是最好的时机？难道要让我眼睁睁看着仇人逍遥法外，而我什么都不能做吗？你的声音，糟了，要被发现了！皇上，嫔妾近日突感风寒，喉咙不适。
伤疤的形状和位置都一样，我怎么会怀疑他呢？在不能自保的时候，过早的暴露你自己，就是愚蠢。皇上，御花园中宫人众多，正与理不合。爱妃，你想什么呢？这是有了这个手镯，以后就算朕不在你身边，你也有自保能力。你的仇，朕会帮你报。从今以后，朕不会再让任何人伤你分毫。仅仅只是一夜而已。都说帝王之心变幻莫测，他怎么会真的动情？您刚刚有句话说的不错，没有能力自保时，过早的暴露自己，就是愚蠢。皇上，您可吓死奴才了！昨夜您在御花园中饮酒醉倒，可是昏睡了整整1夜呢。醉倒？朕当时明明很清醒，怎会醉倒？皇上，皇上恕罪！别碰朕！怎么是你？看到没有？这些小事情，你让奴才去做就行了。昨晚的他背负血海深仇，勇毅坚定，今日怎会变成这样？你昨天的伤如何了呀？伤？臣妾没有啊。微臣参见皇上。你来做什么？回皇上，马太医身体抱恙，微臣接替他，给皇上请平安脉。皇上，臣妾再去为皇上沏一壶新茶来。这太后究竟是给薛太医多少好处，才让薛太医为太后如此忠诚？皇上，有时候效忠一个人不需要任何好处。微臣以为，倘若对方身上有吸引微臣的特质，微臣就愿意为对方鞠躬尽瘁。那想必太后身上一定是有什么特性吸引薛太医。微臣效忠太后不需要任何原因，正如微臣效忠皇上一样。皇上，您的圣体健康无虞，微臣先告退了。奇怪，为什么我对他总有一种熟悉的感觉？你真的会效忠朕？那你为何不知道
朕昨夜中了合欢香，且需要人血入药。你的汗和我的亏欠，你可知明着的灵魂，情怀已沦陷，一颗心被爱恨撕裂，也不肯飞跃。可知你铭心的一眼，如痛如骨的一剑。太后捅你一下，朕也捅你一下，很公平。微臣才疏学浅，皇上恕罪。滚！滚！古镇之期只剩20天了，我必须要尽快动手了。该死，我怎么会对一个男人？都说伴君如伴虎，怎么好端端的人就被伤成这样了？薛太医，您醒了，可还有哪里不适？我昏睡期间，可曾有人来过？应该没有吧？谁没病没灾的会来咱们这儿啊？薛太医，怎么了？没事，之前订的水菖蒲应该到了吧？我还要为皇上熬药呢，你扶我起来吧。为我送来衣袍的究竟是谁？若是让他发现了我的身份，马太医，薛太医，太后娘娘听闻皇上刁难于薛太医，甚是担忧，特意派老臣前来探望薛太医，顺便带几句话。皇上视太后娘娘的身边人为眼中钉肉中刺，薛太医若再不动手，往后的遭遇会比昨日惨上100倍。郑国公班师回朝，为太后娘娘带来了大补之药冷香丸。这冷香丸与水菖蒲同时入药，补药就变毒药。薛太医，不用我教你怎么做了吧？谢谢明白。皇上，臣妾听闻您最近事务繁琐，所以特意炖了老鸭汤，来给您解解乏。有心了。你怎么不带着朕给你的防身的手镯？啊，镯子贵重，臣妾怕弄丢了。皇上给臣妾的侍卫已经足够了，再加上皇上的恩宠庇佑，臣妾还有什么可以惧怕的呢？皇上，汤凉了，就不好喝了。勉强能入口。以后这种小事情就交与御膳房吧。皇上，
听说镇国公大破燕军，班师回朝，边关战事已经平息。按道理来说，你应该龙颜大悦，怎么还闷闷不乐的？你怎么就知道朕应该龙颜大悦？站住！你们都先退下。皇上，退下。微臣不知娘娘在此，扰了皇上兴致，微臣罪该万死。都能下地走路了，看来薛太医已经是大好。会尽快给皇上入药，微臣不敢耽误。你前几天还害我差点殒命，该不会怀恨在心吧？这里面不会放东西吧？微臣不敢。是不敢呢，还是不会？他登基多年，后宫空悬，该不会是有什么龙阳之好吧？自己找地方躲起来。太后既然已经要我给皇上下毒，何必多此一举行刺？是燕斗，镇国公刚刚大破燕军，这些蒙面人是他的人。太后权倾朝野，已是万人之首，就连明玉衡也无法撼动他的根基。可若是明玉衡死在镇国公手中，背上弑君之名，纵然是一国太后，也难逃死罪。来，吃点甜的，心里就没有那么苦了。居然是他，那个送我出宫、救我性命的人。明玉姑姑已经在门口等你了，她是我母妃的贴身宫女，会好好照顾你的。可我还不知道你的名字，后面我怎么找到你呀？傻子，离开了皇宫这个牢笼，就一辈子都不要回来了。你的仇，我会帮你报。我原以为他早已经死在了太后手中。小心！你没事吧？为什么？你为什么要替我挡剑？
你到底有什么目的？皇上，皇上，您没事吧？皇上，皇上，太医，宣太医，太医，宣太医，陛下，陛下，陛下，是中毒了。薛太医，你好狠的心啊！竟然在陛下的药材里面下毒！我没有，汤药只有我一人经手，要是你中毒，我也难逃其咎。来人，把这个弑君的罪人给我打入大牢！皇上怎么样了？薛太医，你不是太后的人吗？怎么这么关心皇上？怕太后让你死啊？王丫头，你下毒了吧？那不是毒，只是激阳的药材而已，下多了可不就晕倒了吗？苏雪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不仅女扮男装，还和皇上爱生情愫，玩弄我的感情，难道我就不无辜吗？那晚给我送外袍的人果然是你。对，要不是那晚我偷偷验了你的身份，我到现在还被你蒙在鼓里。我就说你的簪子为什么落在湖心亭中，我还好心的以为是你顶撞了皇上，想替你顶罪，结果呢，和皇上春风一度的原来是你这个贱人。我从来都没有接受过你的示好，我以为女儿身潜入宫中是为报血海深仇，多一个人知道，就多一份危险。少说那些冠冕堂皇的话，你就是个彻头彻尾的大骗子。不过，我还要感谢你，我现在是皇帝的嫔妃，而你是弑君的罪人，活不了多久，这就是你欺骗我的下场。你个疯子！我要是告诉皇上真相，你女扮男装潜入太医院，已经是株连九族的死罪了。就算皇上想偏袒你，但是皇权不容挑衅。你以为你揭露了身份就能活命吗？薛简，你横竖都是一死，这就是你的命啊！做得干净些。是，苏美人。薛姐，是你负我在心，只要你死，我就能用你的身份宠冠六宫，享不尽的荣华富贵。呸！嘿嘿，你想干什么？做什么？自然是从薛太医上路了。雪见，醒醒！女儿，醒醒！爹，雪见好想你。爹，雪见
剑是死了吗？不然怎么会见到爹爹？雪见不能死，雪见还有重要的事情没做完。可是雪见好累，雪见快坚持不住了。爹爹相信雪见无所不能，一定能渡过难关的。愿这次归去来兮，繁华翩翩落满地，流沙飞尽，我依然在等你。愿随你走遍天际，云卷。太后娘娘，娘娘救了微臣，从今往后，微臣这条命就是娘娘您的。要不是你这次事情做得漂亮，哀家也不会出手救你。薛姐，你平时一副弱不禁风的废物，关键时刻敢给皇帝下。苏雪的诬陷，反倒让我赢得了太后的信任，也算是因祸得福。太后娘娘，微臣有一事不明，微臣是戴罪之身，您救了微臣，微臣担心会牵连到娘娘。那就斩草除根，让那些挑出哀家错处都消失在这世上。皇帝因袭上座，做事要有始有终，他的命就由你了结。不是我，也会有其他人。微臣遵旨。当初你答应我，会杀了那个毒妇为我报仇，可为什么你认贼作母，摇身一变成了他的儿子？皇位真的就那么重要吗？值得你放下仇恨，甘愿去做他的傀儡？我不喜欢前人什么，小时候你救我2次，我还给你，咱们就算两清了。夜色中寻觅过，当往事困住我，夜盼心中生出一点萤火。无成的传说，有谁来过？苏美人到！苏美人，皇上的伤势怎么样了？太医院的医生们已经看过了，说皇上的毒素已侵入肺腑，难以医治。唯有一人，谁？已经亡故的太医院院守顾太医，有一门独门绝技，能找到人的神血，放血暂缓毒素。亡故的？难道真的没有大夫能找到神血了吗？难道皇上真的就没救了吗？不管怎样，我都是皇上唯一的嫔妃，无论如何，我都会陪着他。
皇上，别怪我心狠，要是让你活下来，我就得日日活在身份被揭穿的恐惧当中。是他的针，薛姐，你骗我骗得那么苦，既然你想救我，那我偏要他死。你怎么在这？皇上，您终于醒了，臣妾都要担心死你。别动我的针，臣妾刚刚把您体内的毒素憋了出来，给您施了针。你给朕施了针，不应该还做了点其他的？皇上，微臣查到您是因为过度补糖，所以才昏迷不醒。只要与极阴女共度春宵，便可安然无恙。极阴女，那你来看看，朕是不是好一些？请容微臣为您诊脉。天佑我大楚！皇上的脉象平稳，已无中毒迹象。那是失传已久的神学放血之法，这施针之人医术精湛，不亚于故去的顾太医。不过皇上既然已无大碍，想必是已经和极阴女同房，极阳补极阴，极为凶险，更会伤及此身，轻则气虚血亏，重则伤及脏器。雪儿，你怎能为了朕这么不爱惜自己的身体？皇上是臣妾的夫君，臣妾愿意为皇上做一切，不管做什么都万死不复。女儿，这次我们两不相欠。难道您就是？没错，我就是顾太医的女儿。难怪有这样好的医术，也是巧了，极女竟在身边。只是皇上体内的毒素虽被清理，但3日之内不可出门走动，以免毒发。臣妾这3日一定寸步不离守着皇上，不让皇上受到一点点伤害。娘娘要保重身体，因祸得福，看来不久就会有小皇子降生啊！朕身为一国之君，保护你还差不多，怎么能让你保？啊，老臣这就去为娘娘抓些药来。皇上，老臣奉太后之命前来探望皇上。糟了，如果太后知道明永恒还活着，绝不会轻。何人在吵嚷啊？回皇上，马太医来了。皇上跟太后娘娘一向不和，要是让太后娘娘知道皇上这3日之内行动不便，必定会趁机发难啊！皇上，您不方便出面，要不就让臣妾打发了吧。这太后和镇国公早有勾结，被纵的无法无天，朕担心你会吃亏。皇上，臣妾有您给撑腰，臣妾什么都不怕。皇上等着臣妾的好消息吧。我只是想进去看一眼皇上，你们敢这般阻拦于我？难不成皇上真的出事了？大胆养心殿前，公然诅咒皇上！马太医，我看你的脑袋是不想要了。陛下好端端在殿内休息，岂是你一个奴才想见就能见的？苏宫女，
现在是苏美人了。老臣奉太后之意前来，苏美人敢对我指手画脚，你不配。你敢拦我？我是太后娘娘的人。别说你只是个狗奴才了，今天就是他太后老人家来，这个门谁都别想进。这天下是皇上的天下，不是他太后的天下。我身为皇上的嫔妃，岂容你一个狗奴才在这放肆？来人，马太医把年纪了，还不识礼数，杖责80，让他好好长长记性。你敢？姓苏的，你给我等着！太后娘娘不会放过你的。皇上，马太医毕竟是太后的人，奴才瞧着苏美人刚刚的架势，若是跟马太医对峙，恐怕会和太后结下仇怨。朕倒还怕他们不结仇。这太后盯朕盯得这么久，说这苏雪可以分散一些太后的注意力，那倒也不算废物。原来他刚刚的温情都是伪装。要是当初与他相认的是我，而不是苏雪，那今天我也同样会被他当成棋子利用。什么人？打狗还要看人？他苏雪算什么东西？也敢动哀家的人？娘娘，不仅如此啊，苏雪还口出狂言，说天下是皇上的天下，就算您亲自去了养心殿，他也一样不准您进呢。哀家养心殿，哀家要将那贱人扒皮抽骨，让他好好看看这天下究竟是谁的。娘娘，就算您现在咽不下这口气，此时也不是对付那个苏雪的最好时机呀。他们不让老臣去见皇上一面，想必皇上已经不行了。果真啊！没想到薛姐下手这么快，快去出宫去通知哥哥，哀家明日要宴请群臣，为他得胜归来接风洗尘。若是当着朝臣们的面，皇帝暴毙的消息传出，那整个天下就都是哀家的了。恭祝太后娘娘千岁千岁千千岁！都入座吧。谢太后娘娘。小妹，用不了多久，这贺词就变成万岁了吧？有兄长相助，指日可待。诸位大破燕军，实乃我大楚功臣，让我们共同举杯，敬镇国公。敬镇国公。这镇国公劳苦功高，举办庆功宴，皇上为何没到啊？你们还没听说吗？皇上下毒被害，养心殿中已经几日没传出消息了。那皇上该不会……那这天下岂不要改姓？哼！休得妄议！皇上正值壮年，怎会有恙？请太后娘娘严明实情，以免谣言坏我社稷。
既然众卿家都听到了风声，那哀家也不好再瞒下去。皇上确实身中剧毒，太医院众人也无力回天了。这怎么可能呢？国不可一日无君，哀家心里再难受，也不得不站出来主持大局。太后娘娘一介女流，如何主事呢？卿家言之有理，可皇上没能留下炫，为了大楚社稷，哀家只好从侄孙辈里挑出一位品行得当的。万万不可！太后的侄孙便是镇国公的后代，这天下岂可落入外姓人之手啊！住口！大胆奸臣贼子，竟敢口出狂言！皇帝将死，整个大楚都是哀家说了算。你一个小小侍郎，也敢忤逆哀家！来人，把他给哀家拖出去，杖责100。是。太后，我心系社稷，我无罪的呀！太后，我无罪呀！我无罪呀！还有谁敢反对哀家？下场便如他一般。若无人反对，那哀家便立镇国公嫡长孙为新皇。朕还没死，朕还没死，太后为你也太操之过急了吧？参见皇上。你怎么会？朕连夜撰论，嘉奖舅父，所以来这。太后不会怪罪我吧？你的毒？毒？什么毒？皇上心系社稷，乃我大楚之福啊！乃我大楚之福！都平身吧。朕知道太后担忧子嗣一事，不过现在就谈论过继一事，是否为时尚早？皇上，臣妾参见皇上。过来。一个下贱宫女，仗着冒充的身份，也敢妄想爬到哀家头上。朕如今有了美人，这子嗣嘛，迟早的事。反倒是太后您急于一时的张罗过继一事，知道的是太后为了大楚江山，这不知道的以为太后想做奸臣贼子，改朝换代呢。皇上，皇上，太后娘娘可是一心为了你呀，而老臣也为大楚立下了汗马功劳，你不知感恩也就罢了，但为何你言辞利语的诬陷于他呀？舅父，且消消气。朕当然知道二位长辈劳苦功高，所以今日特意为您准备了封赏，呈上来。你这个贱人，哀家就不该相信你。太后娘娘，别着急，这毒要当场下，才会更刺激。这薛太医啊，是太医院最有资质的年轻太医，朕非常欣赏他的医术。边塞苦寒，舅父出征辛苦，所以朕特意让薛太医做了这一道药膳——白芷羊肉羹。哼，皇上也说我辛苦，让有功之人先吃。这，皇上，你不会连这点度量都没有吧？哥哥，舅父身为长辈，又是公臣，理应如此。
什么人？来人呐！抓刺客！闭嘴！滚！放开我！我似乎是给过你机会，你为什么不走？毒害天子，罪加一等，我足以诛你九族。九族，我的九族里早就只剩我一个人。我本就是苟活于世，这条命你想要，那就拿去。就算是到了阴曹地府，化作厉鬼，我也会跟你们大楚皇室不死不休。学姐，我是不会让你死的。雪见，我会保护你的。留着你还有用。明日我会让你亲眼看见，你誓死追随的太后是如何失去她最大的靠山。你疯了！赵太医告诫过你，三人若强行活动剑光，也会毒发而亡。你在关心我？我只是不想世人将弑君的罪名安插到我头上。学姐，其实朕与你一样，都只是孤身一人。我不怕死，但我只怕不能自得其所，让大楚的百姓仍然生活在水深火热当中。学姐，明日你愿意相信朕吗？林玉和，为什么我越来越看不透你了？难道他已经识破了我的身份？这镇国公功高盖主，就连皇上都让他3分，看来这朝堂是要变天了，是不行。哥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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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马太医，马太医，快过来！我哥哥怎么样？回太后娘娘，镇国公子正乃是中毒。皇上，你好狠的心！镇国公为大楚鞠躬尽瘁，你竟然为了一己私欲给他下毒，连有功之臣都不放过。今日是镇国公，明日就是在座的众位卿家，这样的人怎配为帝？太后，您冤枉儿臣了。孩儿就算心肠再歹毒，也断然做不出下毒这等丧尽天良之事。是你，是你对哀家怀恨在心，所以给哥哥下毒，是不是？难怪你刚刚进殿时对哀家说那番话。毒要当场下，才更刺激不是？皇上，臣妾害怕。有朕在。太后娘娘，不是微臣，就算借给微臣100个胆子，微臣也不敢毒害镇国公。求太后娘娘给微臣一个查清真相的机会，你也不想让朕兄逍遥法外吧？哀家让你查，若是你查不出什么，哀家定要将你碎尸万段。
怎么样？毒物正是这一碗羊肉羹。皇上，铁证如山，你还有什么狡辩吗？哥哥的这碗羊肉羹，正是你赏赐给他的。皇上，哀家虽然不是你的生母，但是你8岁那年一场高烧，烧去了所有记忆。若不是哀家把你抚养长大，今日你怎会坐上这把龙椅？你非但不感恩，还残害哀家的手足。哀家当真后悔当初养了你。狡兔死，走狗烹，皇上连镇国公都能下手，当真狠毒啊！皇上不顾养育之恩，如此行径，必会使我大楚遭遇天罚呀！是好爱着。太后莫不是忘了，刚刚那碗羊肉羹，分明是朕的。你看看呀！所以啊，太后，若不是舅父他跋扈越剧，现在躺在地上的人便是朕了。不可能，也许是你后来下的毒呢。可刚刚那碗羊肉羹，分明只有薛太医他一人接触过。宫里上下的人都知道，薛太医颇得太后的欢心，他有什么必要向舅父下毒？所以真相就是，有人想要害朕，而舅父的做了朕的替死鬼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就是啊。那敢问薛太医，舅父的中的是何种毒？回皇上，太后，微臣刚刚闻出镇国公这碗羊肉羹里放有燕国特殊药材冷香丸。冷香丸？听说镇国公此次回朝带回不少那东西啊。冷香丸是名贵的补药不错，但若跟水菖蒲、白芷这一类药材混合服用，必会挥发毒性，致人身亡。听说镇国公对那冷香丸极为珍视，除了太后谁都没送，就连皇上都没有呢。难道是太后想毒杀皇上，却误害了亲兄长？啊！刚好做药膳的薛简正是太后的人，这么一来就都对上了。这弑君之罪，就算是太后也难逃死罪。不是哀家，哀家是冤枉的。恒儿，哀家若要害你，何须等到此时？早在你年幼时杀了你，不是会更简单？那太后，舅父冷香丸中毒的事情，又如何解释？太后若解释不出来，就只能由大理寺来调查。但这谋害天子之罪，可是谋逆。皇上，你不能这样对哀家，哀家是冤枉的，哀家是冤枉的。哥哥，你身中剧毒，时日无多，就别怪妹妹无情了。皇上，哀家知道了，哀家知道了，是镇国公有谋逆之心，利用冷香丸给皇上下毒。跪下！启禀皇上，老臣在大殿之外看到镇国公府上的小厮鬼鬼祟祟，想必他有话要说。皇上在此，还不赶紧把你知道的如实招来？回皇上，是镇国公给皇上下的毒。镇国公本是听说皇上正服用菖蒲类药材，便命人将冷香丸放入羊肉羹中，却因为不同药理，不知白芷与冷香丸相融合也有毒性，所以才喝下了那碗有毒的羊肉羹。哥哥，你好糊涂呀！镇国公大破燕军有功，可他却背地里给朕下毒，意图谋反。但他毕竟是太后您的亲兄长，不知太后以为该如何处置他？好个狼崽子，居然敢反咬一口！我与哥哥关系亲近，若我保下哥哥，势必也会连坐，背上下毒之名。
就再最后护妹妹一次吧。连血脉至亲都能下得去手，禽兽也不过如此。皇上，哀家这样处理，你可还满意？母后为儿臣做到这个地步，儿臣自愧不如。今日之事，哀家已无心宴饮，请皇上与诸位大臣请便。我父在上心里澄清，度化哥哥的怨念，让他的魂魄不能纠缠于我。哥哥，你别怪妹妹，妹妹要是不杀你，我一定会被明玉和长出把柄，万劫不复的。是你也是来看哀家笑话的？你明就知道白芷与冷香丸不能同时服用，你为什么不提醒哥哥？皇上想让我做什么？把你做局的那一刀再做一次，故技重施，嫁祸郑国公。太后娘娘，我怎么会知道郑国公要在羊肉羹里放冷香丸？还敢狡辩！我看你就是和皇上一起串通好的，要置哀家于死地！太后娘娘忘了，你我以古针血脉相连，我若是死，你也活不了。学姐，哀家对你不薄，你与哀家有什么血海深仇，要这样害哀家？太后娘娘风疾发作的厉害，微臣不是来害你，而是来帮你的，帮你下地狱。皇上大喜，除掉郑国公，朝堂之上再无人能与您抗衡了。你说错了，是这普天之下无人再敢阻朕的路。郑国公一死，太后已无靠山，前朝当中再无人可驱使。皇上英明啊，只是奴才还有一事未明。既然皇上早就察觉出苏美人不是顾太医之女，又为何将苏美人留在身边呢？难道皇上对苏美人动了真情？皇上，皇上！臣妾还担心赵太医说的3天之期会损伤皇上身体，见皇上气色大好，臣妾就放心了。你这漏夜前来，所为何事？难道臣妾没有事就不能来看皇上了吗？皇嗣关系国运，皇嗣之事算不算大事啊？
雪见，这个穴位叫印堂穴，刺入半寸，即能麻痹人的神经，致人产生幻觉。所以行医者断不可急功近利，为了疗效而损伤病人的身体。爹爹，女儿记下了。太后娘娘，您现在好些了吗？学姐，你的针法越来越高超了，只需一针便能让哀家恢复正常。桂嬷嬷那个老婆子去哪儿了？竟也不来伺候哀家。学姐，这后宫中除了桂嬷嬷，你是哀家唯一可信之人。等哀家的哥哥班师回朝，哀家自会重重赏你。谢太后娘娘。爹爹，答应您的，女儿要食言了。为了惩治恶人，女儿别无他法。太后娘娘饶命啊！娘娘，该喝药了。是谁派来的？到底有什么目的？娘娘饶命啊！娘娘，这老臣是镇国公的人啊！胡说！是皇上派你来的，是不是？是他让你来监视哀家，好从哀家手里夺权，是不是？皇帝不让哀家好过，哀家也绝对不会放过他。哀家要让他看到他在意的东西一点点从他身边消失。说，是谁派您来的？说！国真的反噬越来越严重了，留给我的时间不多了。爹爹，这些普通的针法，女儿都已经学会了。您教我顾家祖传的古针好不好？雪见，古针虽然能治百病，却得用医者的命做引子，以49天为期。期间，病人虽然分担医者的痛苦，可49天一过，病人所有的症状都会转移到医者身上，轻则心脉受损，昏睡不起；重则五脏剧烈，暴体而亡。爹爹，您别怪女儿偷看您的行医失职，偷学古针。古针是女儿的底牌，若不能扳倒太后，女儿只能与他。皇上，臣妾最怕雷雨天了，你来摸摸臣妾的心，慌不慌？薛太医，薛太医，真的是您啊！皇上找了您一个晚上了。找我做什么？苏美人要与皇上共泡药浴，请您去配制药材。今晚不是我当值。可苏美人点名要您去，也只好麻烦您了。皇上当真宠爱的。苏美人与皇上乃是旧识，年少不可得之人，自然要格外珍惜。您说是吧，薛太医？请吧，薛太医。皇上册封了臣妾这么久，却迟迟的再也不宠幸臣妾，可是臣妾哪里做错了吗？你做得很好。既如此，臣妾在汤泉里面准备了药浴，不如我们……老臣奉太后之命，请皇上到太后娘娘宫中小叙。皇
皇上又要丢下臣妾一个人了吗？那不如你陪朕一块儿去，就是不知你会如何面对太后。臣妾还是不打扰皇上和太后娘娘了。臣妾在汤泉里面，皇上不回来，臣妾便不走。参见皇上。哎呀，雨夜湿寒，天气寒冷，来喝口热茶。多谢太后关怀。深夜不知太后叫朕来所为何事？皇上不让哀家好过，哀家也绝对不会放过他。哀家要让他看着他在意的东西，一点点从他身边消失。娘娘，老臣有一计，能让皇上痛苦。说什么法子？皇上不是在意苏雪那个贱人吗？我们可以让苏雪通奸。那还不赶紧从宫外找个身强力壮的男人？皇上既然放不过哀家，哀家也绝对不会放过他。是。你们都下去吧。是。唉，你舅父的事儿，是哀家对不住你。是。要是知道他狼子野心，要对你下毒，哀家一定会阻止他，不让他伤你分毫。朕竟不知，这狼子野心之人，竟是舅父。皇上是什么意思？你那是怀疑哀家吗？儿臣可不敢。朕和太后这么多年相互扶持，这大楚才有了如今的繁荣盛世。太后自然是不会冒着被天下人咒骂的风险来害朕。这天高地厚的小畜生，还真以为我拿你没办法？就算哥哥死了，他培养那些亲卫还在。马太医，您不是在太后娘娘那儿吗？太后娘娘吩咐，有几味药要薛太医自己抓。这些可都是催情的药物。要你抓你就抓，耽误了太后娘娘的事儿，小心掉脑袋。是。没轻没重的东西，你念逃本宫了！美人恕罪啊！罢了，你滚去太医院，看看薛简那个贱人，怎么还没把要约的草药拿来？是。薛简，如今我拥有的一切，本该都属于你。你这个贱人骗了我那么久，我要让你亲眼看着我是如何将你踩在脚下的。皇上，您这么快就回来了？没想到有一天，老子也能玩上皇帝的女人。皇上后宫的妃子只有我一个，所以可见他对我的重视。你要是敢碰我一根手指头，皇上一定杀你全家！谁不知道咱们大楚乃是太后让着，太后让我睡，皇帝来了也是拿老子没办法。真是蠢货，私闯后宫可是重罪，到时候万一东窗事发，你以为太后会保你吗？她只是在利用你。现在只有本宫能救你，不想死
就按照本宫说的去做。太后，时候不早了，苏美人还在汤泉等朕，朕今日就不打扰。哎呀，太后还有何事？哎，哀家风疾越来越严重，恐怕时日无多。皇上，您是哀家在这世上唯一的亲人了，您能陪哀家走一走吗？太后既然风急就发，那不能耽搁，儿臣这就去找太医。哀家用白绫勒死那贱人时，你是这样的语气。你说什么？苏美人果然没骗我，还真是个女的。你是谁？想干什么？女扮男装混入皇宫，可是株连九族的死罪。不过，你要是今天晚上把我伺候舒服了，我可以饶你一命，不说出去。你放开我！苏璇呢？苏璇呢？放开！那是个胆大包天的贱人，他以为生了儿子就能母凭子贵，妄想踩在哀家头上。于是哀家就当着他6岁儿子的面，用白绫把他勒死了。贱人，去死吧！太后做事干脆，儿臣佩服。若没有太后的雷霆手段，儿臣也不能稳坐这皇位。皇上就不好奇哀家勒死的宫妃，他的儿子是谁？既然已经是死人，又何必再回头？皇上8岁那年生的那场大病，当真带走了所有的记忆。住手！放手！放开！放开！薛姐，你不是自视清高吗？被脏了身子，我看你还有没有脸活下去！来人！你好了，好了，大点声，把整个皇宫的人都叫过来，让他们看看你这个女扮男装的贱人。苏雪，我本来不想跟你争，但这是你自找的。薛姐，你完蛋了！谁敢碰她？果然是你！那登托子不是说太后会拖住皇上？皇上怎么这个时候就回来了？太后果然是想对付苏雪。单公公，哎，薛太医怎么不进去啊？苏美人不是着急用药材沐浴吗？我方才瞧见苏美人宫中有人影闪过，唯恐是蒙面人，又怕不是惊扰美人，不如盛公公去请皇上过来一趟，微臣先进去探探究竟。为什么不早些告诉朕你的身份？我本想将这个秘密封存一辈子，苏雪，这是你逼我的。皇上明鉴啊，是这个女的，她女扮男装，耐不住寂寞勾引我，这件事都与我无关啊，皇上。你说她勾引你？对，就是她。皇上，您一定不要放过这个秽乱宫的贱人。欺君之罪，她连朕这个95之尊都看不上，你觉得她会看上这样一个废物？可皇上，女扮男装可是犯了欺君之罪，这要是传出去，那朕便帮她。杀掉知道此事的所有人。阿姐，
你别嫌弃我脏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不早点告诉朕，你就是顾太医之女？雪见，如果早点告诉朕的话，朕便不会那么对你。我明日三思啊！刚刚那个狂徒都被您这个时候冲出去，下场未必会比他好啊！何时轮到你一个奴才叫本宫做事？我现在出不去，难道你要本宫看着那个贱人抢走属于本宫的一切吗？皇上，皇上，她不是顾太医之女，我才是。苏雪，我给过你机会，让你借我的身份飞黄腾达，是你自己不中用。这道疤是我们之间的秘密，也是我身份的证明。难道皇上刚刚看他的第一眼就确定他的身份了吗？你骗了朕这么久，说吧，想怎么死？皇上，臣妾没有骗你。她居然是女子，原来她就是那晚与皇上春宵一度之人。可她却眼睁睁看着我为她跳出来，一声不吭的看我出丑。你怎么会有这道疤？薛姐，若不是做了万全的准备，你以为我敢出来与你对峙？皇上，臣妾对你日月可见，是苏姐无意间看到了臣妾身上的疤痕，便妄图冒充臣妾的身份来掩盖自己的欺君之罪。苏雪，你以为伪造我的伤疤就能瞒天过海了？皇上，你可还记得这个？朕确定，薛姐就是朕要找的人。至于你，皇上，臣妾有话跟你说，也能证明臣妾的身份。不过这句话只能对你一个人说。说吧。苏雪才是与朕一直交往顾太医之女顾雪见。来人！薛太医女扮男装混入太医院中行骗，犯了欺君重罪，押入天牢，择日问斩。为什么？薛姐，你输了。今天就是古镇期限的最后一天，爹爹，是女儿没有做起男人，落得如此下场，是我自以为是，以为凭着儿时与他的交结，便能博得他一丝怜悯，借他之手扳倒太后。可女儿忘了，他是95之尊，一个能认杀母仇人做母后的人，我又能指望他有什么人性呢？
薛太医，该上路了。也罢，若我身死，也能和太后同归于尽，也算惩处了恶人。只是我不甘心。太后娘娘，这囚犯是皇上要……上！这些人穿的盔甲也是镇国公军中特制，难道太后想造反？学姐，哀家真是小瞧你了，你隐藏身份在哀家身后藏了这么久。哀家知道你恨哀家，难道你不想知道苏雪是怎么赢过你的吗？因为她怀了皇嗣。皇上，臣妾是吉衣女，那一晚怀了您的孩子。现在太后娘娘对皇位虎视眈眈，意图谋反。现在有了皇子，太后没有理由指责您什么了。学姐，你以为和他两情相悦，殊不知你的深情在他眼里就是笑话。你要不是哀家身边的人，你连被他利用的价值都没有。你想让我干什么？哈哈哈哈哈！一点就透，你比你爹可聪明多了。少废话！哀家集结了哥哥的10万大军，哀家让你给皇上也扎一针骨针，这样让他与哀家命脉相连，哀家就算败了，他也不能把哀家怎么样。哀家知道你不肯帮哀家，但你现在有的选了，搏一搏，可能还有机会为你爹报仇，不是吗？苏美人呢？苏美人呢？回皇上，宫中近日突发风寒，皇上症状尤其严重，美人担心传染危及皇嗣，特意让奴婢前来伺候皇上服用汤药。皇上恕罪，奴婢怕。罢了，把药拿过来。是。这药不能喝，皇上不要喝。皇上，这药材里面是有毒的。血姐女装竟然如此貌美。皇上，你派去刺杀薛姐那些侍卫已经通通被太后拿下，而薛姐就是太后派来刺杀您的。什么？他说的可都是真的？是真的又如何？你知道的已经太晚，我要让你们这些自以为是、草菅人命的皇权贵族，也尝尝被蝼蚁玩弄的滋味。你竟敢帮着太后算计朕！是皇上先放弃我的，我不过是投桃以李。怎么，您这就受不了了？御前持刀中奖，可是谋逆重罪。太后今天带这么多重甲士兵，是何居心？哀家的居心，皇上难道看不出来吗？
这大楚10几年前就该杀哀家的，哀家以为过继一个野种便能名正言顺坐拥江山，可没想到却养出一个狼崽子。这天下不是你的，更不是朕的，这天下是百姓的天下。你将实权握在手中，必遭天谴。可现在该遭天谴的是你。哀家贵为前朝公主，身份尊贵，你今日却抢走了皇上的恩宠，还生下了你这个孽种向哀家炫耀。这天下是哀家，哀家绝不允许任何人忤逆哀家，所以他只能死，你们都得死。今日我便替我母妃报仇。皇上，你以为杀了我你能活吗？你被他下了蛊针，与我命脉相连，你要我死，你也活不了。薛姐，你这个贱人！皇上乃九五之尊，你怎么敢害他？我只知众生平等，谁若害我，我必定千百倍奉还。皇上，哀家没骗你吧？与哀家同感，滋味如何呀？放开太后！皇上，你若束手就擒，哀家还能饶你孩儿一条贱命；否则，皇上，求求臣妾。皇上，为什么？你和朕根本就没有夫妻之实，怎么可能会怀有朕的孩子？朕一直都知道，那一位是薛姐。所以你们是一直在演戏骗哀家。太后娘娘连这么简单的问题都想得出来，看来这风疾已经好了一大半了。朕若不将计就计，让太后相信苏雪肚子里有孩子，怎么拿她当幌子来保护我的薛简呢？所以你一直都知道你找的人不是我，你千方百计的宠爱我，也都是保护薛简这个贱人。我本无意与你争抢，一心只想着报仇，没有告诉你我的身份，是不想连累你，可你却心生怨怼，三番四次的想要置我于死地，成王败寇罢了。说这话有什么用？我只是后悔没早点杀了你这个贱人。薛简，你以为你赢了？太后已经带着镇国公的兵马围堵皇城，你们不过也是刀下亡魂罢了。他说的没错，宁玉衡，任凭你武功再高强，也难敌哥哥的铁骑。来人呐，给我上！取明玉衡首级的，哀家重重有赏。你们都聋了吗？给哀家上啊！太后，你不会真的以为他们都是你的兵吗？微臣参见皇上。这不可能！你们是哥哥培养的亲卫，怎么能效忠于这个野种？微臣是皇上的亲卫，只效忠皇上一人。你与哀家命脉相连，为何你不痛？你当真以为我会蠢到给皇上下针？明玉衡维护苏雪，一定有他的道理。可今日就是古针的期限最后一天，若是不能杀了太后，那我便再也不能为父报仇。薛太医，皇上已经为您准备了完全的退路，您切不可做傻事啊！申公公，薛太医，皇上假借将您处死之名，实际上秘密安排您出宫，还有他让我给您带句话，既然答应了要护您周全，便是一辈子，还有您的仇他替您来报。不可，我绝不可能留他一个人涉险。可按未来报，
太后娘娘，她集结了10万重兵，正准备逼皇上退位呢。您就算待在她的身边，也是徒劳无功，不如早些出宫去，免得皇上为您分神。皇上运筹帷幄，算无一策，该不会真的相信太后有10万大军吧？太后，你该不会真的以为你自己有10万大军吧？你可还记得镇国公死后，你日日疯癫，我为你扎的那一针？那一针能够使人智慧，才会让你在后来误以为镇国公和桂嬷嬷都还活着。所以根本就没有什么10万大军，有的只是镇国公的残兵败将，刚刚已经全数被皇上斩尽杀绝。不可能！你骗我！哀家有兵马，哀家才是天下之主！现在你清醒了吗？太后娘娘，刚刚那一击是为我死去的父亲，他尽心尽力的为你治病，只想到最后告老还乡，陪伴幼女，却被你残忍的抹杀。现在这一切是为那些被你同样杀害的官人，他们同我父亲一样对你忠心耿耿，却只因你风疾发作，疼痛难忍，你被杀人泄愤，害得他们再也无法和亲人相聚。这一切是为了大理百姓，你把持朝政，克扣税银，充盈自己的私库享乐，害得多少百姓流离失所，实在该死。最后这一切是为了那个在深宫中目睹自己母亲惨死的无辜稚儿，他隐忍蛰伏多年，只为了今天取你性命，还天下百姓一个安宁。阿姐，一切都结束了。爹，终于为您报仇了。奉天承运，皇帝诏曰：顾氏之女顾雪见坚韧良善，性情温敦，立为中宫。父皇万岁万岁万岁！皇后千岁千岁千岁！赫人伏法，爹，您的在天之灵也能安息了。叶力量，我的阿健身娇体贵，还怀着我们的宝宝。难为你现在才来献殷勤，回叔宫这么多年，你竟一直都没有发现我的身份，实在是让人心寒。其实啊，我认出你，要比你认出我更早。我们以后的日子比当天。我不再失约，只承诺会在你的心里面，我会在你心间做你心头血。